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泳池冒着热气，昨天整个大游泳池全部水换掉了，刷得干干净净的，又重新再换水。3个人的早餐变2个人了。老妈早吃完了，人家起得早，我们娘俩睡懒觉都没起。看看，开饭。大家好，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准备跑一个小长途，去东山岛。东山岛刚才导了一下航，130公里，它很接近广东了。因为有一些变化，可能是我这次出行不会去广东了，所以我们准备开着小车，我们一家3口去东山岛玩2天，再回来。准备出发了，路途不算太远，1个半小时左右就到了，还是很方便的。有小车，不用开我的拖挂房车，去哪儿还是真的很方便，也快。前方驶入桥梁。看这外边景色是多美！我们已经进入东山岛内了。现在是每个城市过年的气氛都有了，这红灯的都挂了。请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1公里。这条公路现在看着是人很少，车也少。第一，不是旅游季节；第二，马上要过年了，车少人少。哎，我就喜欢这样的地方，舒服。到达海边，先上海边转一圈，完了我们去找酒店。环境相当的不错，这块太美了，干净，相当的干净啊！哇！哇！金銮湾，现在我处的这个位置是金銮湾，美呀，好美！哎，这风这么大了，海边风啊！看看有一个在赶海呀，在捡东西呢。能捡到东西，我下去。下去看看去，走啊！咱下来看看。这一片海滩沙特别细。真爽啊！海水也清澈，听听海浪声。现在好像是有点退潮，这一大片现在都是湿的，在退潮。有一个人在干嘛？好吧，感觉好不好？太好了。妈，你慢点啊！要有那个工具，现在退潮了，下边全是这个小贝壳、小贝类。你那是壳还是都是壳啊？捡的都是壳啊？捡壳的。这个下面你看它都带眼儿吧？就这个眼儿里边全有东西。活的。对呀，全部有东西。那咱们有工具啊。这一挖底下都是活的。太小了呀。海浪声超级大呀！我都已经是从沙滩上上来了，在这听着都是哗哗哗呀。海风也挺大。
这是个休闲旅游度假的好地方，环境优美。我现在处的这个位置是铜陵镇，这边民宿啊特别多，我们在准备找一家民宿，找一个环境好一点。我今天有点烦，我想静静。哈哈哈哈哈！我想静静。是一家网红餐厅，我们今天打算来这里吃饭。你好啊，你好啊。哇，你乖呀你，我摸摸你啊。哦呀呀呀呀！那咱坐哪儿啊？咱坐。撸狗，撸狗，乖乖的，大古牧，你好漂亮啊！你看它真乖。哇，今天赶个时髦，来一个网红餐厅，还可以。来了，我要吃的来了。这是小馆，你看看，这是什么鸭？一个青菜，一个蛏子，来，完了是紫菜饭，还有一个鱼丸汤。吃饭吃饭，开始吃饭了，来吧。这间房是一间老宅，看着历史挺悠久的。海边的建筑，离海太近了，腐蚀性特别强。这也是个老房。我们今天祖孙3人呐，真的这一个海湾南门湾溜达个遍了，就为了找一个风景好一点的，推窗就是大海的那个感觉，找了好多地方。这个位置观海还不错，就是房子差一点，都是民宿。找了一个相对来讲还算不错的吧。那个广那个一喝椰汁，看专业开口。哎呦，好一个，这个都有，现在什么都先进了啊！进货都拿这个炸的，那个值很多，质量很好。泰国的，泰国的哈，对，不错。哎，好嘞。看看，看看这祖孙俩。一边走一边喝，爽不爽？太爽了！哎，凉快。前面就到我们住的民宿了。一山一海，所有的房子都是建在这个山坡上，完了对面就是海。我现在所处的这个位置是在铜陵的南门湾，找了一家民宿，房已经看过了，感觉是不错的。他家这名字叫这个，看到了吗？往前走就是这，房间的窗也是冲这个方向，一会儿上去给你们拍，怎么样？哈哈哈！这个房今天找的有点辛苦，找了好半天，就是这家。眼前的风景就是这样的。到了我们住的，这是一个民宿，一个客栈，多有情调，特别有感觉的一个地方。啊，爽！哎，这是咱房吧？这是我们订的房，因为才收拾好。我们出去转了一圈，吃了顿饭又回来的。看看，当当当当，就是这个感觉的。我们现在是3个人嘛，这一间房不够，我们订了2间房。
那一间不是海景，因为便宜嘛。这一间海景房，推窗就是大海，对面就是双面岛。泡在浴缸里边，看大海。外面还有个阳台，哎呦，可以出来。哇，有一把小椅子坐在这里边，观海景，美，太美了。